这个超酷的，是猫咪那边可以拿起来更换的。它这边就是有扭蛋区、夹娃娃区跟盲盒区，然后这个是我想要的顺序。最想要的就是那个麻雀，超可爱，很像善意的那个麻雀。这个花色看来就是麻雀了。然后因为店家有播音乐，所以就把原本影片的声音静音喽。最喜欢玩扭蛋，就是很容易扭到想要的。就来挑选最想要的，它一扭是200，最想要是狮子座，然后这个处女座、天平，其实都还蛮可爱的。那就来扭吧。就扭到的是刚刚没指到的，可是这个也蛮可爱的。它的头发是做的很像面包那种感觉。因为觉得很可爱，所以再扭了一个。因为它还蛮精致的，就是虽然200以扭蛋来说是有点偏贵的。然后这个它分一半，那这个我最想要是金牛座的，因为那个颜色很缤纷可爱，就一扭就是超开心的。它真的很好看，又是愉快的开箱环节啦。这个是店家有活动，就是打卡就送你这个算是微型的小模型，然后里面好像都是食物比较多。然后我们就来开刚刚扭的星座扭蛋吧。这个算是挺好组装的，没有什么拼接不太顺的地方。然后店家很贴心，就是他有放那个场景小物，这个好像是泡泡玛特的那个场景小物，它也不贵，就还蛮想买的。然后再来拆另外一个巨蟹座的。我自己觉得他头发这样拆开，算是有点巧思。我自己觉得，因为就是这样就变成有短发还有辫子的2种造型的感觉。但不知道为什么他这个有点卡的不是很好。它有一个方向，然后要卡的刚刚好，它才不会容易掉。煮好啦，在思考要选哪一个场景给他拍照。这个超适合他的这个橘黄色系，刚好很符合他的整个色调。然后再来开刚刚那个敬礼鸟，后来我有再扭一个，就是我排序最后的猫头鹰，不过也是蛮可爱的啦。店家就是准备了这么多的场景，让大家可以拍照，我觉得还蛮用心的。就是我们也是在这边拆一拆玩了一下的。这位客人需要什么礼品吗？可以参考一下我们最新的活动哦。
说刚刚要去出什么任务，不知道可能是什么汉堡店之类的吧。